感受生活，品味文化，这里是文化十分。大家好，我是张伟秋。在今天的节目里呢，我将和您一起来分享和感受文化的魅力。首先，我们来梳理近期文化热点。复兴之路大型主题展览丰富充实工作日前完成，新时代部分不忘初心，砥砺奋进，不断开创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新局面，7月3号起在国家博物馆正式向公众开放参观。展览全面展示了党的十八大以来党和国家各项事业取得的历史性成就，发生的历史性变革，集中展示我们党治国理政的高超智慧卓越能力，突出展示全国各地认真学习宣传贯彻党的十九大精神的情况，使复兴之路基本陈列主题更突出，论述更完整，内容更丰富，表现手法更充分。日前，中国美术馆邀请数位青年雕塑艺术家来到中国美术馆艺术教育空间，根据焦裕禄同志生前资料现场创作塑像，党员群众、武警战士、青年代表现场观摩学习。中国美术馆为焦裕禄塑像活动是中国美术馆雕塑工作坊第四期，旨在将艺术创作与公共教育相融合。近日，一场名为《党旗耀天桥》的文艺演出在北京天桥艺术中心上演，活动在大合唱《中国新时代》中拉开帷幕。社区歌舞《红墙颂》、情景剧《天桥党建情暖万家》、小提琴伴奏朗诵《社区党建日记》等节目，用自编自演的方式演绎了发生在身边的党建故事。97年前，一条南湖小船见证了开天辟地大事变，一条小船与中国共产党的故事正是从嘉兴南湖开始传遍全国，甚至是全世界。今年31岁的张一是浙江嘉兴南湖革命纪念馆一名讲解员，当年从事京剧表演的父母选择来到了红船边，一待就是30多年。从小学习声乐的张一，最终呢也选择了继承父母的职业。这一家两代人与红船的故事都有哪些呢？我们一起来看记者的报道。我叫张一，是南湖革命纪念馆的一名讲解员，从09年8月1号开始就从事了讲解员这份工作。这就是原样是吧？对，因为在58年的时候，当时嘉兴地委啊想做这么一件事情，然后所以呢就把这个红船的模型拿到了中央，然后毛主席说呢这个事儿啊由董老钦定一下，然后董老看了之后啊就说了三个字，就是他了。今年31岁的张一已经在南湖革命纪念馆工作9年了，每天的工作就是给来自全国各地的参观者讲解南湖和红船的历史。讲解员不仅是体力活，更是脑力活，不论刮风下雨还是烈日炎炎，他都要穿梭于纪念馆和湖心岛之间，不厌其烦地解答游客们各种各样的提问。中国不是有8个民主党派？公元1549年，在我讲解的过程当中，也有很多的人会对党史、对我们南湖有非常浓厚的兴趣，他们会问我这比较细节的东西，就像我们这个南湖面积多大呀，从多少的平方公里换算成多少公顷，他都会有这样的好奇。其实平日里啊，我们就要不断地去更新讲解资料和讲解的一些知识，还有习总书记的南湖重要讲话、十九大的一些精神，还有包括整个的关于我们党史上的一些理论总结和的一些创新的、包括更新的一些东西，都要实时的去不断地去摸索去看的。每当遇到这种问题，张一除了自己查资料、翻阅党史文献之外，还有一个更直接的方法，就是去问妈妈。张一的妈妈名叫徐金巧，退休前曾经是南湖革命纪念馆的金牌讲解员，为很多前来参观的党和国家领导人做过讲解。母女俩在一起，话题总是离不开南湖和红船。我看到微信上啊，几位代表先行来到嘉兴，就是打了个前站，安排了住宿啊，安排了游船。对、那么也就是说，8月1号和8月2号。也不大可能，是啊，那只能是8月2号过来打前站，8月3号开的会。是啊，我是84年年底到了南湖纪念馆，2014年，10月份，以后就退休了，30年。在到南湖革命纪念馆工作之前，徐金巧是嘉兴市京剧团的当家花旦。1984年，京剧团解散后，徐金巧选择了到南湖革命纪念馆做一名讲解员。从一名京剧演员转型到讲解员，他付出了超乎常人的努力。因为以前是个演员嘛，当时这方面懂得不多，和重新学习，又到档案馆啊，
图书馆呐、啊，还到党校，也增加了就党性教育各方方面面吧。所以最后呢，就是自己也热爱上这份工作了，觉得挺有信心的。后来做的，自己一做做了几十年吧。受妈妈的影响，张一从小就能歌善舞，大学学的也是声乐专业。大学毕业后，张一并没有走专业歌手的道路，而是选择回到家乡，在南湖革命纪念馆做一名讲解员。刚听到女儿的选择，徐金巧并没有马上同意她的想法，而是让她再考虑一下。那个时候她说要做讲解员，征求我的意见。我说做讲解员，我说你要做好思想准备的，看着是光鲜亮丽，但是呢，说实在的，你要有很多的奉献精神，没有双休日，没有节假日。张一又去征求父亲的意见。张一的父亲张新志也是南湖革命纪念馆的工作人员，他已经在湖心岛上和红船相伴了33年，他也深知作为讲解员的辛苦，但仍然支持女儿的选择。他是要尊重孩子的选择，他喜欢这一行，你别去拦着他，对吧？他喜欢做的事情，我们支持他。只是说我们要退休，他喜欢这一行，传承下去也蛮好。张新志每天早上8点准时登上南湖的湖心岛，开始一天的工作。这样的日子他已经坚持了33年，再过3个月他就退休了，把守护红船的接力棒交给女儿，他更放心。85年来到南湖纪念馆，当时到了纪念馆以后呢，园林绿化、红船维修保护。59年纪念馆成立，纪念馆成立现在60年，现在呢时间那么长，现在也就是我们的纪念馆的镇馆之宝，也是我们纪念馆的宝贝了，唯一这么一条船。检查一下，每天呢工作要给它弄好，这里有下雨进来有水。它那窗户缝什么的，是不是也都得检查？它是这样，它这啊，基本上窗户边看有没有什么问题，有时候窗户也自然也会碎掉。时间长了以后啊，它也会裂了，所以说经常要看有没有问题。除了承担红船的日常保养和维修工作，张新志还负责南湖湖心岛上的园林绿化，岛上的一草一木他都了如指掌，同事们亲切地称呼他为岛主。30多年来了，这个岛上的一草一木我都熟。我跟朋友们开玩笑讲，你把我眼睛蒙起来扔在河里，我爬到岸上我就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包括我们这里有380多棵古树名木，有20多棵省级的、国家级的。除了跟妈妈学习和讨论讲解词，张一还向爸爸请教湖心岛上的建筑、植被的情况，以备游客提问。樟树也是我们的家乡的四树了。这个岛上古树名木呢比较多。还有呢，我们这里树林最高的你也知道的，就是两棵银杏了，对吧？它见证了南湖岛上，肯定的先种树，后来再有建筑的，这是一个，它这个都400多年了。这棵呢，破树呢也是叫破树是吧？破树，它也是一个很名贵的，是吗？因为夫妻俩都在南湖革命纪念馆工作，平时没有节假日，女儿张一从小就经常跟着爸爸妈妈去上班，耳濡目染，对南湖和红船有一份特殊的感情。父母亲给予我和传递给我的呢，是一份对红船的坚守的使命。这份使命呢，很深也很沉。我想在今后的工作当中呢，在讲好红船故事的同时，把这份使命啊继承好、发扬好，贡献出作为我们红船家庭的一份力量。在张一一家三口身上呢，我们看到了红船精神在普通人、普通工作岗位上的体现。父母放弃了光鲜的舞台，张一放弃了音乐梦想，他们都选择了南湖，选择了红船，选择了传播红船精神，选择了把青春献给党的誓言。好了，今天的节目呢就是这样了。更多的精彩内容呢，您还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文化时分公众号。